拧下龙头主机，打开滤芯保护筒，拨开滤芯保护膜，将滤芯装回滤芯筒压紧，拧下龙头起泡器，套进安装螺母，电瓶密封圈在合适的转换接头上，对好牙口，用扳手拧紧，安装螺母，拧紧主机，卡好滤芯筒，方法一完成。拧下龙头主机，电瓶密封圈在合适的转换接头上，套上安装螺母，与万能转换器结合，用扳手拧紧，用螺丝刀调节万能转换器，取下胶塞套在龙头上，用螺丝刀锁紧，套上主机拧紧，卡好滤芯筒，方法二完。